青粥米粉，这是海鲜青粥米粉，所谓有的强台，这个就是东南亚的菜色，是大部分的时间我都是没办法吃这种，还是比较喜欢清淡口味。这边这样叫起来还不错。过桥了，过桥了，没有要过桥。他长得很像老先生。心翼翼的脚步，他在找有没有东西可以吃吧。鱼来吃吗？对啊，他长得好奇怪哦，好像有驼背。对啊，就是像老先生驼着背在走路，哇，走得挺快的呢。我好像第一次看到这种鸟。第一次看到这种鸟，跳上来，轻功，武功高强，你穿了驼背，它也轻功，武功高强。